我们要唱一首我们很久没有唱的歌，不知道上次来香港有没有唱，不过我们在台湾的表演已经好久没有唱这首歌了。这首歌是我们第一张专辑的歌，然后因为我本人非常讨厌冬天，所以很开心我们这次来香港还是一个这么棒的天气，送给你们 Summer。